我们手里的房子到底值多少钱？以前我们买房看地段、看学区，觉得房价永远只会涨。但现在，当楼市的救市政策一个接一个，市场却依然毫无起色的时候，我终于明白了，不能再用过去的眼光看房子了。我得出一个结论，房子就是一个金融产品。既然是产品，它的价值就必须由它能给我的回报来决定。而这个回报就是租金。我们之前把房子跟户口、教育资源，甚至能不能结婚，这些心理因素捆绑得太深了，完全忽略了它本身的商品属性。现在泡沫正在被挤出，租金才是衡量房价的唯一标准。我给大家分享一个简单的计算公式，你可以马上算出自己房子的底价，月租金乘以250倍，约等于你的房子在2线城市的合理价格；月租金乘以200倍，约等于你的房子在3、4线城市的合理价格。为什么是这个倍数？因为一个合理的投资，它的年化租金收益率应该达到 5% 到 6%， 这样才能覆盖折旧、空置和维修的成本。我拿一个南京2线城市的真实案例算了算，一套挂牌价660万的房子，它一个月的租金是11500元。按照我的公式计算，11500元乘以250倍等于 287.5 万元。看到了吗？660万的房子，它的真实价值连300万都不到，意味着它的价格需要腰斩再腰斩，才符合当地老百姓真实的购买力。现在我手里房产的任何一个价格，只要高于这个租金倒推出来的底价，我都认为那是泡沫，是虚高。如果你也是高位接盘的房主，别再抱着只要不卖就没亏的心态了，高过这个底价卖出的每一分钱都是你多赚的。未来房价没有原地踏步的选项，要么持续上涨带来回报，要么就跌回它合理的租售比区间。既然现在上涨空间已经到头，那么回归理性就是必然的趋势。